发现这么个小家伙正在表演他的才艺啊，太呆萌了啊！喜欢这个小可爱的打个666吧。迎面游过来的是一只皮皮虾，有点小，这个就不要了吧，看看是公是母，是个小姐姐。发现这大海里的推土机正在推土呢，给它抠出来啊。这包子挺严实的。又发现这龙尾鱼，好像打扰到它了。它嘴巴总是张那么大。有个小伙伴让我找活的墨鱼啊，说找到就把我所有的视频都点赞，太难了，终于找到了啊。小伙伴你在吗？这个水坑里找到一只海胆，你看它全身啊都是刺，在海里如果没有一技之长很难生存。鲍鱼有点晒干巴了吧，给你洗个澡啊。带走了，这底下有大货。哎，哟呵，你这脾气还挺好玩嘞，收，还不小呢。这个鱼漂亮了啊，有没有小伙伴知道它的名字的？你看它的翅膀啊，非常的漂亮啊。